父母年过50岁做体检，一定要带他们去做这4种项目。第一种检查是肺部的 CT， 特别是长期吸烟或者二手烟，还有长期接触油烟粉尘的特殊工作朋友们，可以去查一个胸部的 CT， 可以早期发现肺结节和肺癌等肺部问题。同时，有些长期吸烟朋友总是容易上火、嗓子疼，包括我自己也是，吃个火锅或者是加班熬夜做手术了，第2天就会嗓子疼，说话也哑了。像我们这种有经验的医生，我们会选择烟舒胶囊来去火保养嗓子。它是由桔梗、甘草等多种中药组成的，可以清咽利喉、止咳化痰。像嗓子干痒、风热感冒引起的咽喉肿痛、咳嗽、痰多、口苦，甚至是急慢性扁桃体炎，它都适用。同时，它也是 OTC 认证药物，您可以放心用。第2种检查就是胃肠镜，它可以帮我们快速筛查出胃癌、食管癌还有直肠癌。第3种就是抽血化验，包括血、尿、便3大常规，还有肝功能、肾功能、血糖、血脂。它们能帮我们看看体内的新陈代谢有没有出现异常，如果发现问题，可以早诊断、早治疗。最后呢，就是颈动脉血管的超声，主要是看颈动脉有没有斑块狭窄的严重程度。如果有问题，咱们要赶紧治，因为颈动脉斑块会有脱落，造成心梗、脑梗的风险，千万不能大意。我说明白了吗？让我们一起为自己的健康负责，加油！